朝鲜王朝，又称李氏朝鲜，是朝鲜半岛历史上最后一个统一封建王朝。趣历史小编为大家带来相关内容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快来看看吧。尊卑之分，是封建王朝跨不过去的鸿沟。在朝鲜，母亲的身份有多么的高贵，那么孩子的地位就多么的高。而张绿水的母亲身份卑微，所以自从张绿水出生，就注定是最底层的人。身为庶人的张绿水，幼年的生活一直被人欺压，被人侮辱。张绿水的父亲可能都不记得自己有一个卑微的女儿，所以为了活着，张绿水虽然有一个做县令的爹，还是到了妓院，靠歌舞为生。经年转折，张绿水离开了妓院，成了齐安大军的婢女，大军就是王爷的意思。来到了王府，张绿水和同为奴才的男人成婚，并且生下了一个孩子，本来安稳的生活，但是被齐安大军打碎了。齐安大军看上了张绿水，所以也不管张绿水嫁人生子，依旧宠幸张绿水。张绿水没有能力抗拒，所以只能顺从。但是齐安大军是个变态，或者说卑微的张绿水太过轻贱，所以齐安大军没把他当成人，而是把他当成一个玩具玩弄。齐安大军不仅自己享用张绿水，并且在宴席上把张绿水当作玩具送给前来的宾客。受尽屈辱的张绿水想逃离齐安大军，可是谁能比王爷的地位更高呢？只有这个国家的王。齐安大军是个变态，那是因为当时朝鲜的王燕三军也是一个变态。上行下效，不足为奇。又一次，燕三军前来齐安大军府上做客，齐安大军作为他的叔叔，所以把张绿水献了出去，只希望燕三军能够玩得开心。而张绿水抓住了这次机会，用了所有的努力和心思，让燕三军对他侧目。燕三军带着张绿水回到了王宫，脱离了齐安大军这个苦海。进入王宫的张绿水已经不再年轻，30岁已经是高龄。张绿水害怕曾经的生活，所以用尽心思得到了燕三军的宠爱，在后宫之中有了名分。而后张绿水生下了女儿，被燕三军封为了贵妃。即使有了高贵的身份，可是知晓她的过去的人依旧看不起张绿水。张绿水知道自己如今的生活都是燕三军带来的，所以张绿水从来不会阻止燕三军，只会一味的奉承。燕三军是朝鲜首屈一指的暴君，他的暴行罄竹难书。燕三军不喜佛教，张绿水献计将佛院改成了妓院。燕三军不喜儒家，就把书院改成酒楼。无论燕三军是做什么人神共愤的事情，张绿水永远支持。而燕三军就在暴君的路上越走越远。张绿水和很多贵族子弟保持着情人关系，威王城成了淫乱之所，终于引起了众怒。暴政之下，终于有人反抗，燕三军最终失败，交出了手中的权力和皇位，流放边疆。而张绿水被人囚禁，却沾染了瘟疫去世。张绿水的扭曲源自他的童年和少年，他坏可是有情可原。从人人轻贱到高高在上，张绿水的悲剧才是封建女子的悲剧。